兄弟们啊，大海鸥退潮了，带上我的小夹夹出发去赶海去 ，Let's go！ 刚到海边呢，就发现一条很漂亮的鱼啊，这啥鱼咱也不敢说，咱不敢问呢，咱也不认识。你这小螃蟹这样给我找的，这家伙，提示红色战袍，你要出征吗？小样，还要夹我了你啊！嘿嘿，再离开这螃蟹，逃脱不了我的小夹夹。天然无鳟海蟹一只啊，送给你，中意的你哦，再带回家做个标本，还是不错的哦。这皮皮虾在海边啊，悠闲的翻着步的，又喜欢瞎溜达。跟我走，带你回家洗个热热澡去。你看，这有个小大包，应该是一只大文蛤呀。这个熬骨汤是那老鲜了，隔壁的小孩能馋哭。一只迷你版的小八爪，你看，站在岩石上面，就是不下来。嘿嘿，喜欢大海景。